大家好，今儿你吃了吗？今天我来做九母鱼贴玉米饼子。这是我们胶东半岛海边人的传统美食。我用的比例是两份玉米粉，一份小麦面粉，加上三克的酵母粉，一杯温开水分两次搅拌。搅拌成没有干面粉，给它揉成团，让它醒发。现在我就来处理九母鱼。我今天就是从头到尾把这个鱼的处理方法展示给大家，就是让大家了解我们海边人新鲜的鱼。平常的你买的鱼大概都是在鱼市场鱼贩子给你清理干净的，我们都是自己来清理。因为有两个特点，你在鱼市场清理干净回来，它的新鲜度就会有一定的影响。我是买鱼都没有让他们来清洗，这样自己回家来清洗的也不会把鱼弄得遍体鳞伤，也不会减少了鱼的新鲜度。现在我们在清理它里面的鱼鳃，这个动作很重要，只要两只筷子插进去拧两圈，它里面的内脏全部就出来了，这样鱼也不用破肚，也不用受伤，做出来的鱼非常的漂亮。你看里面非常的干净，这样是不是很漂亮？再用水给它冲洗干净，把里面的血水充分的给它冲出来就可以了。这样是不是很完整？里面也很干净，清洗两遍就非常干净了。旁边这里一定要给它刮干净。菜市场上杀完的鱼，它是不会给你清理这里的。这就是完整的洗鱼的方法。为什么清理鱼尽量不要给它破肚子？下面这个动作你就明白。我现在切这个方法，如果我从它的肚子给它拿出内脏，我这样切出来鱼就遍体鳞伤，不漂亮。但是每一种鱼的切法都不一样，每一种鱼的做法也不一样。以后我会常常做鱼的视频给大家看。这样子切出来是不是很漂亮？先把它放在盆里，等一下会给它放上葱姜腌制一下。现在来准备一点迷迭香，把两颗小香葱，这个香葱很香，用的料有蒜瓣、柠檬还有姜，都给它切成细末备用。姜不用切得太细，敲碎一下就好，只有饺子馅要把姜切得很细很细。剁鱼只要试出它的姜的味道，去腥就可以了。现在把所有的配料都给它鱼里面腌制一下，要留一部分等一下好爆锅来用。这是加一点糖，加一点盐，加一点米酒，加一点乌醋，这样腌制一下，等一下做的时候就不用再加其他的料了。现在低温热锅，先把胡椒加下去，让它爆香一下，胡椒有去腥的作用。再把所有的鱼刺加下去，让它慢慢的爆香，给它都铺在锅底下，把鱼铺上，
这个时候锅底是低温的，因为我让它热锅，把玉米饼子贴上去。现在不能开大火，现在玉米面已经发好了，这个轻轻的拍打一下出气就行了，每一个给它揉成一个小团贴下去。现在锅是温热的，温热的锅会帮助它再一次醒发。以前的玉米饼子是没有加发酵粉的，因为以前没有发酵粉，都是要用老面，玉米饼子又不用老面发酵，所以都是吃死面的。现在有发酵粉很方便，所以现在我们吃的比较松软，比较蓬松，口感更好吃。现在都好了，用锅铲动一下，它只要下边已经变硬了，就可以给它加水了。我现在加的是500cc 的水。慢慢的从旁边加入，盖上锅盖，小火慢炖。鱼熟了，饼子也就熟了。玉米饼子现在散发出的味道非常香，先给它拍照。看。反面是不是黄黄的夹，非常的漂亮。重点是你没有闻到它的玉米香的味道，太香了。还有一个重点就是玉米粉的营养价值很高，希望大家有机会都吃一点玉米粉做的馒头。我先来吃一个看，看这里敲敲砰砰的响，真的好香哦。这个九母鱼剁起来肉非常的鲜美，它里边的刺很少，配玉米饼是最好的搭配。我相信大部分的人都吃过馒头配鱼，只有我们海边人有了鱼，我们尽量想办法会配玉米饼子，因为实在是口味太独特太完。我再吃一个，实在是太好吃了，你看多么蓬松鲜软，太好吃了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里了，祝您幸福快乐，像